虚弱的女人只是咳嗽了一声，脑袋就掉了下来，然后不断的伸长着脖子，就看到了因害怕躲在角落的男孩。女人不甘心的一直追着男孩，吓得男孩差点尿湿了尿不湿。就这样，女人仍然没有放弃，围着男孩不断缠绕着他，很快就把男孩绑在了脖子中间。而这时，男孩背后的窗户上出现了一道影子，伸出了长长的舌头，紧接着窗纸上长出无数眼睛，越来越多都死死地盯着男孩，看得密集恐惧症都要犯了。男孩更加害怕，使出吃奶的力气挣脱脖子的束缚，然后向着屋外跑去。但当男孩推开大门后，一只巨大的人脸出现在前方，只见这樱桃小嘴轻轻一吸，男孩和长脖女就要被巨脸吸进嘴里，两人只能奋力抵抗着。接着巨脸又吹出一口气，那大风差点把女人的裙子吹开，而男孩则被大风吹出房间，掉落进山中。虽然惊险异常，但好在男孩没有受伤。已经吓坏的男孩不敢多待，向着大路边的车站跑去，正好赶上了最后一班车。司机停车让男孩上来，以为终于安全的男孩不断感谢着司机，可这辆车除了男孩再没有任何乘客。很快汽车驶进隧道，一双黑漆漆的手趴在了车窗外，男孩扭头就看到一位老人趴在车窗上，接着风火轮也飞到车窗旁。男孩本想躲在另一边，没想到那边的人更多，那长相也是千奇百怪，让人不禁感叹大自然的神奇。男孩还没害怕的喊出声，这一切就消失了。原来是车子驶出了隧道，所以一切又恢复了原状。那看到这里，你还敢晚上一个人出门走夜路吗？一个男人准备跳河轻生，正巧被一旁晒太阳的石头人发现，急忙阻止了男人的举动，并说自己变成这样也没打算轻生。而男人则害怕地向桥梁上退去，石头人极力地安抚男人情绪，可激动的男人还是脚底一滑向下摔去。还好他抓住了大桥上的绳索，但仍然没有脱离掉下去的命运。这时的大桥上车来车往，好心的石头人怕男人被压成照片，直接跳上桥面。正巧一辆大货车迎面驶来，在刹车明显来不及，石头人只能猛足力气，一下就把货车撞得凹陷进去。但发生的这幕太过突然，导致后面的车辆发生了连环车祸。但事已至此，男人仍然害怕石头人会伤害他，不领情地跑开。这时的石头人又发现卡在货车里的司机，咔嚓一声掰开车门，想帮助司机离开车身，但司机被安全带卡死无法解开。无奈的石头人只能掰开方向盘，连人带座位一起抬出车身。而不知情的警察还以为石头人要伤害司机，警告他把人质放下。石头人照做时，一旁的电缆发出火花，给了石头人逃跑的机会。祸不单行，一名小女孩卡在两车之间，此时煤气罐也发生了爆炸，火男急忙挡在女孩身前，几千度的高温依然能轻松挡下。而这一变故让救援的消防车措手不及，急刹之下车身撞破大桥护栏，随着爆炸越来越剧烈，透明女伸出双手阻挡，一道透明墙壁包住了前来的火势，阻止了更大的伤亡。可另一边的消防员就没这好运了，随着车身失去平衡，很快就要掉到桥下的河中。还好石头人及时抓住了消防车，用尽全身力气想把车拽回大桥上，但消防员已经快要坚持不住。就在他朝着河中掉落时，被橡胶人抓住，把消防员也救回了桥面。就这样，他们阻止了这些悲剧发生，周围的人都为他们鼓掌，而神奇四侠也就此诞生。男人将一支铅笔立在垃圾桶上，只为杀死眼前的女人。接着路过的汽车溅起水滴击落铅笔，喝咖啡的老头见到铅笔，刚起身去捡，一位骑行者就快速到达老头身边，由于来不及刹车，不但撞倒了老头，自己也撞翻进水果店。而一旁的流浪汉见状，直接去捡地上散落的水果，老板上前阻拦，从而引发混乱。这也让公交车司机注意，在看热闹时没看到变换的信号灯，把过马路的女人送回了老家。原来这一切都是男人计算好的。在女人出现的那一刻，男人就开始不停地计算意外杀死女人的可能性。路边的流浪汉、信号灯、公交车，包括喝咖啡的老头，连路边的水坑和垃圾桶都在男人的计算中。果然就像一场意外一样，女人被公交车送走。接到报案的警察来到现场，经过调查和走访，完全就是一场交通事故。但遗落在路边的铅笔还是引起警察警觉，因为几天前的交通事故中也发现一支同样的铅笔。果然不久后又发生了一场公交车事故，好在这次没有出现任何死者。于是警察询问附近是否有铅笔出现，但得到了否定的答案。在以为就是一场意外时，女警看到了那熟悉的铅笔，她认定嫌疑人一定还在附近。经过在人群中不断的寻找，可疑的男人映入了女警眼中。跟随着男人的视线，女警发现了疑似的被害者，果然被赶来的救护车撞死。女警准备去抓捕男人，而男人只是把一旁的自行车扔下天桥，接着就站在原地等待女警。就在女警要抓捕男人时，突然男人朝着天桥下跳去，正好落在赶来的货车顶上，而自行车只是为了让货车改变线路。就这样，男人又一次完成了自己的杀人计划，并顺利逃脱。大胖用石头磨好凿子，正巧此时主考官倒转沙漏，紧张的考试随即开始。大胖看了半天都无从下手，因为他一道也不会，就连一旁的猴子都开始专心答题，还捂住石板不让同桌抄答案。大胖只能听天由命胡乱答题。随着沙漏的流逝，大胖仿佛找到了方法，2长1短选最短，2短1长选最长，选不出来全选 C。 就这样很快时间截止，主考官要求大家把石板放好交卷。好友二狗本想帮大胖交卷，但看了一眼发现大胖没有答对一道题，为了好友
二狗把自己的石板和大胖交换，不出意外的，大胖成为了这场考试的第1名。这次考试也上了当地的头版新闻。为了上班不迟到，大胖用自制的闹钟把自己敲醒，再用鳄鱼牌刮胡刀刮干净胡子，接着享受大象牌淋浴器洗澡，穿上新衣服准备踏上人生巅峰，成为了新的部门经理。而他每天的工作就是在石板上签名，从而获得丰富的报酬。有了这些钱，大胖换了最新款的汽车，和妻子也买了最潮流的衣服，还把家里的宠物猪更新，当然家具也要换成最豪华的，并盖起了2层的别墅。当然有了钱后，大胖直接开除了自己最好的朋友，而认清好友真面目的二狗直接用砂锅大的拳头把大胖打晕，然后连夜搬离了大胖的家。反观大胖，被老板骗得签下许多不平等的条约，成为了人人喊打的坏蛋。等他发现时，早已为时已晚，只能自己自尝苦果。抽屉里藏着一群小人，竟是为了帮同学们作弊。可惜技高一筹的老师让同学们换座位，鲁西西只能和小人商量怎么重新把答案传出去。就在他们一筹莫展时，小人发现了皮皮鲁的异常，假装打哈欠的皮皮鲁指着天花板，他们瞬间明白可以通过电线传递答案，但这样会非常耗费时间。于是小人们决定一起出动，这样就可以节省些时间。现在唯一的问题就是鲁西西能否在半小时内答完卷。为了朋友，鲁西西决定试一试。随着考试开始，大家都进入到紧张的考试中。鲁西西快速地答着试卷上的题目，而小人则在一旁抄好答案。当他写完最后一道题时，小人们也准备就绪，沿着电线向朋友们传递。大家分头行动，朝着指定目标前去。很快，士兵到达了同学上方，把答案向下扔去。紧接着，大家都纷纷到达指定地点，只有小画家还在前进着。可惜，小企业家在扔答案时，男同学没有抓住，答案掉在地上够不到。还好离得不远的士兵扔出了备用答案，化解了这次危机。但很快，新的危机又出现了。小画家在向目标同学前进时，电线卡扣发生松动。就在小画家已经走到一半时，电线彻底掉落，让一时站不稳的小画家差点掉下来。虽然及时抓住了电线，可马上就要坚持不住了。就在小画家掉下来这千钧一发的时刻，鲁西西及时赶到，用卷子接住了他，并向老师解释是要提前交卷，还在这过程中把答案传递出去，这场危机才真正的被化解。果然，经过他们的严密计划，几人都取得了好成绩，可以全部去参加美术比赛了。为了永葆青春，皇后每天都会将自己浸泡于牛奶浴池之中，必须经过充足的滋养之后，她才会满意的从池中离开。而她洗澡用完的牛奶则会成为底层人民的恩赐。为了第一时间抢到宝贵的牛奶，他们会夜以继日的守候在这里，有时候为了争抢地盘，甚至不惜大打出手。可是悲催的是，即便如此大费周章，皇后的面容仍然敌不过岁月的摧残。为了能够永远留住年轻的容颜，她不仅生吃动物的内脏，甚至每天都会抓来一个刚成年的少女。看着眼前如此鲜活的生命，皇后极度的无法自拔，于是便一把将女孩拎了起来，紧接着张开血盆大口。随着女孩的精华被消耗殆尽，皇后也幻想着自己又年轻了些许。做完这一切后，皇后便会乐此不疲地询问魔镜，谁才是这世上最美的女人？魔镜的回答依然是有个女孩比你更美，吃掉她的心脏就能青春永驻。原来女孩正是被囚禁在高塔中的白雪公主。这天窗外突然飞来一只喜鹊，指引着公主发现了一根铁钉，于是公主艰难地将其拔出。怎料这时皇后的护卫奉命前来捉拿公主，不知所措的公主赶紧躺在床上装睡，谁知这个白毛老登儿竟然色心大起，公主趁其不备用铁钉一把划伤她的老脸，这才得以脱身，并且将她反锁在牢笼里。此时的白毛发出声嘶力竭的呐喊，恨不得生吞活剥了偷袭自己的公主。然而一切都已为时已晚，白雪公主终于逃出了这暗无天日的牢笼。学霸高考时惊奇地发现，试卷上的题目竟然跟模拟卷的一毛一样，于是她赶紧分享给身后的闺蜜。怎料战场上的闺蜜此时却是一脑袋浆糊，任凭学霸怎么提示，闺蜜依旧一脸懵逼。此时一个熟悉的板擦从空中划过，监考老师提醒他们如若再犯，成绩全部取消。看着这没出息的闺蜜，真是恨铁不成钢。于是学霸便下定决心做个违背祖宗的决定。只见他抄起笔杆开始光速作答，别人才刚开始，学霸已经快要结束。随后趁着老师打瞌睡的空隙，迅速把答案抄在橡皮上，然后回头提醒闺蜜答案就在这里。紧接着脱下鞋子，把橡皮放在里边，瞅准时机快速把鞋子传递给闺蜜。可就在这时，监考老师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径直朝着他们的方向走了过来。此时的空气似乎都要凝固一般，幸好只是虚惊一场，二人这才松了一口大气。然而就当闺蜜想要替换鞋子时，怎料用力过猛，竟一脚踢到了过道中间，这下怕是天皇老子也帮不了了。眼看老师即将回到座位，学霸急中生智，赶紧收起自己的试卷，赶在老师发现的前一秒，神不知鬼不觉地兜上鞋子，然后以交卷为由故意挡住老师的视线。自己的猪头闺蜜这才磨磨唧唧地掏出答案，看着满意的微笑唇，就知道这次稳了。此时的学霸像极了散着金光的天使，还不着急作答的闺蜜都忍不住献上一个香吻。果然成绩公布之后，二人双双金榜题名，